Hello， 大家好，我是巨大车的小蔡。那我们今天遇到一台 Previa 哦，它执行的时候，其实路不平，它就会有 clock clock 的声音哦，那会有一个底盘的异音。那经过检查之后，应该确认应该是发动机这个电动马达马达的那个新型齿轮应该是破损，所以我们就拆下来试试看检查看看是不是。那确实你看拆下来之后，这个里面原本的中间是有绿色的一个这个齿轮了，橡胶齿轮、减震齿轮，那现在已经是破损了。原本应该长这个样子，现在中间的都已经裂掉了，都变成屑了。那我们现在来把它装回去，等下看看它还没有异音，测试一下。嗨，大家好，我是巨大车的小蔡。刚刚前面有跟各位介绍过这台 Previa 的状况就是它在行驶在路上的时候，有些不平的路面，它就会产生 click clock 的声音。经过检查呢，我们怀疑是方向机电动马达的新型齿轮损坏，就磨损，因为它是橡胶件。我们就建议客人更换。拆下来之后，确实就像我们前面那个图片介绍的一样，就是确实它是粉碎掉了。那我们换新了之后，目前来路是一般道路的状况，比如说补丁或者是有一些坑洞起伏不平的都没有声音那跟原本它进场前的状况是差非常多的。那如果你也是 Previa 有相关的问题，在开车的时候可能目前抓不到问题click clock 的可能该换的都换了，但是还是有可能是这个方面的异音该请店家再帮你做仔细的检查。好了，我们今天维修到这边跟各位分享如果有相关问题，也欢迎在线上跟我们做下去。我是巨大车的小蔡，我们下次见了，拜拜。